Are you ready？ 嘴巴、氣管、喉嚨腫脹啊！一睇已經知係大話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懒。今天咱们要聊的这位主啊，那可真的是个话题人物。你要问现在的00后，估计没几个认识的，但是你要问问80后，尤其是爱看港剧的，那可真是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他就是在《烈火雄心》里啊，那个穿着消防服冲进火场救人，帅得一塌糊涂的英雄王喜。当年啊，他演的那个角色啊，是多少姑娘的梦中情人呀，多少小伙子崇拜的偶像啊！那个时候谁能想到，这个荧幕上救人于水火的大英雄，到了现实里啊，能把自己的人生过得这么的一地鸡毛，甚至可以说是惨绝人寰呢？就在2025年的9月23号，他在这个网上发了一篇长文，那个家伙看得我心里直发毛啊！咋说呢？那个字里行间啊，简直就像是一封遗书呀！他说他现在是个什么情况呢？4个字啊，山穷水尽。他人在台湾，但是他这个居留证第2天，也就是9月24号就到期了，兜里呢比脸都干净，存款早就花光了，住着酒店，可是今天退了房，明天睡哪儿吃啥全都不知道啊！他说啊，等这个手里的最后一点台币花完，就真成了流落街头的流浪汉了。听到这儿，你可能就得想了，哎，一个大明星啊，咋都混到这份上了？别急，这还不是最吓人的。这个王喜说啊，他感觉啊自己被人盯上了。从9月18号他一到台湾啊，就有一男一女跟幽灵似的呀，天天跟着他。一开始还是离得远远的，但后来呢，越贴越近，就差没有直接上来跟他贴身肉搏了。他想走，想离开台湾，这俩人啊就想方设法的拦住他。那这是要干嘛呀？这王喜啊自个儿心里面也打鼓啊，越想越害怕。他最怕的不是没钱没地方住啊，而是怕被人栽赃陷害。你想想看啊，一个过气的艺人啊，证件马上就要过期了，孤身一人在台湾，这要是有人往他行李塞点什么不该有的东西，比如这个毒品啥的，再一报警，人证物证一制造，直接就给你送进大牢，这辈子啊都别想出来了。他自己就在这个文章里写啊，只要我留在台湾，他们就能制造人证物证，用违禁品陷害我入狱。那一个曾经光鲜亮丽的明星啊，现在面临着没钱没身份，还可能被人送进监狱的绝境，这到底是咋回事呢？他这几年到底经历了什么呀？能从一个大明星混成今天这个样子？这个事啊，用他自己的话来说啊，现在这一切的噩梦啊，都源于去年的2次恐怖经历，2次被人下药侵犯。你没听错，2次哦。这事一出来呢，网上就直接炸锅了，有人同情，有人震惊，当然更多的人啊指着他的鼻子骂，活该，自作自受。哎，这就奇怪了，一个受害者啊，怎么还被人群起而攻之了呢？这背后到底藏着什么事儿呢？今天啊，咱们就把这个事给扒一扒哦。话说这第一回是发生在2024年的7月份，他在新竹一个男性朋友家过夜，这朋友嘛，给你倒杯饮料喝，这再正常不过了吧？王喜没多想，端起来就喝了，但是结果呢，喝下去没多久，他就两眼一黑，啥也不知道了，直接断片了。那等他再醒过来的时候，发现自己根本就不在床上，而是赤条条的躺在冰冷的地板上，浑身上下青一块紫一块，没一块好地方。那场面啊，他自己形容叫触目惊心啊！你可以想象一下，一个50多岁的大老爷们儿啊，醒过来发现自己这样啊，这心里得有多大的惊涛骇浪啊！可是最让人脊背发凉的还不是这个啊，这最吓人的是啊，那个对他下手的所谓友人，就跟个没事人一样啊，大摇大摆的坐在客厅里，看见这个王喜醒了，脸上没有一丝一毫的愧疚或者害怕啊，反而是特别的冷静，冷静到让人觉得可怕啊！他还冲着王喜打招呼啊，哎，醒了，过来一起吃早饭啊！我的天呐，我听到这儿，我汗毛都竖起来了。这是什么心理素质啊？这是人干的事儿吗？这简直就是恐怖片里的情节啊！面对这么个冷静的像魔鬼一样的人，这个王喜当时就懵了呀，也怂了。他事后解释说，为啥没报警呢？因为他是个公众人物，这对方手里攥着他所有的隐私信息、家庭住址、联系方式，甚至可能还有更见不得人的东西。他怕呀，怕一旦报警呢，对方狗急跳墙，把这些东西全给捅出去，那他这辈子就彻底玩完了。所以啊，这口恶气啊，他硬生生给咽下去了。你以为这个事儿就完了？忍一时风平浪静，错了。面对恶人的退让，换来的往往是他们的得寸进尺。时间一晃，到了2024年的12月，
悲剧再一次上演了，还是熟人作案。这次朋友给他端来了一碗热乎乎的红豆沙，这大冷天的喝碗糖水暖心暖胃多好啊！王喜估计也没防备吃了，结果呢跟上次一模一样，又是眼前一黑昏死过去。那等他再次醒过来，情况比上次还糟糕。上次是浑身是伤，这一次呢他发现自己大小便都失禁了。对于一个成年人来说啊，这是多大的侮辱和打击啊！身体上的痛苦还在其次啊，那种尊严被彻底碾碎的感觉啊，才是最要命的。那这次之后啊，他的身体就彻底垮了，硬撑了4天，他的身体越来越难受了，实在是扛不住了，他就去了医院。医生一检查，当场给他下了个诊断：急性肾衰竭。大伙儿知道急性肾衰竭是啥概念吗？就是你的肾啊突然之间不工作了，罢工了呀，这可是要命的病啊！医生也觉得不对劲儿，直接就问他：你是不是被人下毒了呀？医疗报告上还写着一个词儿叫横纹肌溶解症，这个词儿听着挺专业的，我给您翻译成大白话啊，就是你身上的肌肉啊，因为受到了剧烈的暴力打击或者是挤压，开始溶解了，溶解出来的东西啊会堵着你的肾，所以才会肾衰竭。这医生推测啊，这很可能是他在昏迷的时候啊遭到了非常严重的暴力侵犯导致的。后来呢，有香港的药剂师分析啊，说能造成这种又失禁又肾衰竭的后果，普通迷药根本达不到的。那这种药啊，很可能是兽用的麻醉剂，就是给那种大象啊、老虎做手术用的，再混上利尿剂。这哪是下药啊，这简直就是投毒啊，往死里整啊！那听到这儿，按理说啊，是个正常人都得把那2个下毒手的友人恨得牙痒痒吧，恨不得把他们千刀万剐呀。可是这个王喜的脑回路啊，就跟咱们一般人不一样啊，他没有在第一时间去声讨那2个罪魁祸首，反倒是调转枪口，对着救治他的医生护士一顿疯狂输出啊！他公开指责医院啊，说他当时第一时间就去看病了，是医生不负责，怀疑他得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传染病，不好好跟他检查，就随便打了根止痛针给他打发了，这才耽误了病情，导致他肾衰竭。这话一说出来，好家伙，网友们更不买账了，评论区直接就开骂了。大哥你搞得清楚，给你下药的是你朋友，不是医生你自己的生活乱七八糟，交友不慎，凭什么让医生背锅啊？还有人说的更直接啊，明明是自己不检点，现在还好意思怪别人。这不就是现实版的我纹身喝酒交损友，但我是个好男人吗？这一下啊，本来就不多的同情分啊，瞬间被他自己给作没了。大家开始觉得啊，这人是不是脑子有问题啊？怎么是非不分呢？那要说这王喜啊，怎么就混到今天这个地步了？咱们得把这个时间线再往前倒一倒，看看他这个前半生是怎么把一手好牌打得稀巴烂的。想当年呢，王喜是 TVB 的当红小生啊，他从小在香港长大，1992年当主持人出道的，后来呢转行当了演员，那叫一个顺风顺水，演了不少经典的角色。真正让他大红大紫啊，还得是那部《烈火雄心》，他在里面演的消防员正直勇敢有担当，简直就是香港消防的火招牌啊！这部剧火到什么程度呢？当年无数年轻人看完啊，都立志要去当消防员啊。王喜呢，也因为这个角色成了家喻户晓的大明星，事业是达到了顶峰。后来呢，香港影视圈不景气了，很多艺人都选择北上来内地发展了，王喜也来了，而且起点还不低，参加了不少内地的综艺节目，其中最有名的就是央视的那个了不起的挑战。哎，你想想啊，能上央视的节目那是什么概念啊？那是国家级的平台啊！只要他踏踏实实的干，凭着他以前积攒的人气和演技，在内地啊赚得盆满钵满，安度晚年，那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呀。然而呢，人的命运啊，有时候就决定于一念之间，谁也想不到啊，这个在荧幕上扮演救火英雄的家伙，在现实生活中背地里却是个数典忘祖的是非不分的乱港分子。转折点发生在2016年啊，当时呢，歌手黄安在网上公开举报王喜，把他以前在国外社交媒体上发表的大量的不当言论啊，全都给扒了出来。那些话是不堪入耳，充满了对祖国的侮辱和对历史的歪曲。这事一出啊，就像捅了马蜂窝。当时这个王喜还在录了不起的挑战呢，这消息一出来啊，央视那是绝对不惯着，反应神速，直接把他给除名了。后来节目播出的时候啊，凡是有王喜的镜头啊，要么是被剪掉了，要么就是把他脸上打上厚厚的马赛克。事后呢，这个王喜一看情况不妙啊，赶紧华跪道歉啊，发了篇小作文，说自己是多么的爱国。但是呢，晚了呀，互联网是有记忆的，网友们不买账，官方也不可能再给他机会了。从此呢，他在内地就彻底被封杀了。哎，你以为他会吸取教训吗？并没有啊。被内地封杀后啊，他好像是破罐子破摔了。到了2019年啊，香港发生了社会事件那阵子啊，他又蹦出来了。这家伙啊，自
自编自导自演了一部短片，疯狂抹黑香港警察，颠倒黑白啊，美化那些激进分子的暴力行为。这一下算是彻底把自己的后路给断了，内地市场回不去了啊！这下连香港的大本营也待不下去了。这种行为啊，自然也受到了应有的惩罚。他在香港也成了过街老鼠，彻底失去了立足之地。走投无路之下，他只能灰溜溜的远走海外。那第一站呢，就是去了英国。本来想着在自由的国度啊挽回点颜面，结果呢，现实给了他一记响亮的耳光。他自己都抱怨啊，在这个英国呢，钱不够花，语言也不通，根本就生活不下去。租的房子又破又烂，电路老化，洗个澡都能被电着。他还说邻居啊天天抽大麻，搞得他被迫吸二手烟，反正就是各种不顺啊。在这个英国混不下去了，最后呢，他又辗转来到咱们台湾。本以为啊能找到个同温层，结果还是不行啊。他只能租在一间破旧的公寓里，墙皮都往下掉啊。从一个万众瞩目的大明星沦落到住这种地方，这心理落差可想而知啊。那就在他人生最低谷的时候，身体也垮了，就因为咱们开头说的那2件事啊。他被确诊了严重的肾衰竭，他的肾功能啊现在已经到了一个很严重的阶段，医学上叫3B7，大白话就是啊，他的肾啊永久性的损坏了，功能不及正常人的1半，而这个过程啊是不可逆的，这就意味着啊，他这辈子啊都得靠洗肾来活命。但他自己描述身体的感受啊，就是极度的疲惫，稍微动一下就累得不行，腰疼是那种撕裂一样的剧痛啊，有时候啊还会尿血，身体因为肾脏没法正常排水啊，总是肿肿的。那现在呢，他每个礼拜都要去医院做透析，光是这个费用啊，1个礼拜就要4500块新台币，这1个月下来就是18000啊。这笔钱对于现在山穷水尽的他来说啊，无疑是天文数字。身体上的折磨是一方面啊，精神上的折磨更可怕。他说啊，他总觉得有人在跟踪他，在监视他，那这种被迫害的感觉啊，已经成了他生活的一部分。他觉得那2个跟踪他的人啊，甚至连他什么时候能拿到新的居留证啊，都一清二楚。他害怕啊，如果自己拿着过期的证件离开台湾，会被人举报，然后面临终身监禁，钱也拿不出来，身体也垮了，走投无路了。他这才想起来啊，在网上拍视频自曝猛料，把自己说的那么惨，妄想着能博取大众的同情，最好是能再来点捐款，解决他的燃眉之急。只可惜哦，现在的网友啊，眼睛都是雪亮的呀，大家心里面明的都跟镜似的。你早干嘛去了呀？你风光的时候，在网上大放厥词，伤害国家和同胞感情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有今天呢？你把自己的路一步步走死，现在落难了，想起来卖惨了，晚了。所以你看啊，他的视频底下铺天盖地的评论都是咎由自取啊，天道好轮回，苍天饶过谁？当年吃奶骂娘，现在遭遇不祥，只能说是报应。那唠到这儿，整件事的全貌大伙心里面应该都有个数了。各位朋友，王喜的故事啊，到这儿基本上算是讲完了。你说他可怜吗？作为一个病人，一个遭受严重侵犯的受害者，他当然是可怜的。那种身体和精神上的双重折磨啊，搁到谁身上都受不了啊。但是他可恨嘛，也是确实可恨啊。作为一个公众人物啊，他没有起到一个好的表率作用，反而是传播负能量，挑战民族的底线啊，亲手毁掉了自己的事业和前程。古人说德不配位，必有灾殃。他今天所承受的一切啊，很大程度上都是他过去错误选择的结果。所以说啊，他的处境啊，不过是咎由自取这4个字儿。人生没有后悔药，每一步都算数。这个事儿也给所有人提了个醒啊，做人呀还是得堂堂正正，否则呀，就算你曾经站得再高，也总有摔下来的一天。好啦，今天就给大家聊到这儿了。你对于王喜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聊聊哦。我是小兰，我们下期再见。